钢弹先锋对决，我们开始吧。简单的介绍一下钢弹手游的一个玩法。那这个其实大家回忆都在那个online 版的时候。哦 ，online 版我玩的那个钢弹它是对战啊。以前有出那个线上游戏的这个东西。哎，可是我以前玩的是机甲吧？可就很像啊！来，这边是玩法教谁？麻雀可以回，攻击对手教学，我就说哎，近战攻击。教你闪现，然后就教你闪现，教你补血，好吧，带走。基本上玩法是这样，不错吧？你要近一点呐、啊，我这边可以直接冲那里，然后近战攻击，你可以补一下血。好，这就是玩法与攻略教学，给你们参考一下喽。好，再带走他。一样先追踪他，好近战。那近战之后，对他使用近战攻击。哦，一样下面可以追他。没白送吧？还可以小干掉。啊鸟喂！哎、欸，而且我们还可以飞天呢、欸。好，这游戏有力重刻起来。目前双平台正式上线。OK， 那你就可以取名字了。那刚才是简单的玩法，哎 ，sorry。哼，来当肉姐的，好，那参考一下啊、哦，新手游。有机甲控的可以玩。